到更大的世界。Hello， 啊！他们呀，只是藏起来，不想让别人找到罢了。看我的小树叶。上面写满了故事，还有我对他们的思念。我们的传闻才不是真的呢。许多多的故事要告诉他们。
关于我们的传闻才不是真的呢。这一次出发吧。他们呀，只是藏起来，不想让别人找到罢了。Eggy， 质量越大，惯性越大。是第一只来到这里的渡渡鸟吧？哥哥哥哥，你好啊，小蛋仔，能带我逛逛蛋仔岛吗？去喽，露营。Eggie!